你看睡得多安逸啊！一只两只，这个母老鼠在这里，这个母老鼠。光顾着逮老鼠了，差点忘了正事啊！老鼠把感温包咬坏了，显示 F1故障。我们现在把它包好，然后开机试机，现在正常了啊！刚开始以为是传感器坏了，后来打开以后发现里面住了一窝老鼠，我们直接都惊讶了。它这个空调是长时间没有使用才住进去了老鼠。在此呼吁广大空调用户及时清洗空调，做好维护保养和这个防鼠工作呀。后来呢，这几只老鼠我们就把它公害处理了。